我来看美国的总统川普，为什么嘛同意伫个越南甲金正恩来会面？当年美国甲越南嘛战甲真厉害，后来随着战争结束，越南走向改革开放，美国嘛陆续甲越南补偿，两国的关系才开始来破冰，双方嘛来建立外交的关系，开始商业贸易的往来。外交手腕正另外的越南。 从此以后，游走伫个美国甲中国两大强权之间。川普嘛想要互北韩了解，虽然北韩甲美国的关系嘛真紧张，但是嘛会当依照着越南的模式，甲战争转为和平。这话阁讲倒转来，美国甲越南这40年来是安怎解开双方的冤仇呢？咱就为当年美军伫个越战亚这个定制。 致死900万的畸形儿出事，开始来讲起。病院内面有囡仔哭声，这8个月大的红婴仔叫丁世浩，倒伫个病床顶一直哭。看一个针，这个囡仔骹盘差不多弯90度，手嘛无正常。 这敢是天公伯伫甲因处罚，未少病重的爸母拢有这款念头，一直到检查真相，才发觉讲，这残害无辜囡仔的父亲是超过半世纪的战争。1955年，越南发生战争，主要是受美国支持的南越对抗有苏联支持的北越，就敢若是一场民主甲共产的战斗。 华府出手介入，目的就是要压制共产党，防止东南亚和共产党占据。Required me to order the military forces of the United States to take action in reply. 华强迄雷伫东洋湾攻击美国驱逐舰，和当时美国总统詹森真上去下令地面部队直攻北湾，结果伫越南也有戴尔新的化武定制。 有占超过500万公顷土地，造成几百万名囡仔生落来了后就无正常。北越找苏联、中国是伫北韩做伙抗美援越，活掠美国大兵。其中上较有名的战俘，就是捌伫2008年，甲奥巴马争夺总统宝座的已经过身的共和党大脑麦肯。I was on a flight. 被掠去麦肯被越强关伫河内贿赂加压，也就是恶名昭彰的河内希尔顿。美越相战将近20冬，最后实力真好的美国，竟然伫1975年和越强拍啊落花流水。这台载伫首都河内美国军机，就是越强真骄傲的战机，不过战场上得利，所以引来华府提出经济制裁甲修理。 当年越南经济有够歹，40外冬后的今仔日，却是华府经贸的座上宾。美国总统川普伫2019年川金会期间，甲越南国家主席阮富仲做伙见证，两国企业签署价值210亿美金，相当是6520亿台币的合约，共享经济高新。 美国跟越南呢是打了10几年的这个内战嘛，是不是打了这个越战嘛？那么可是呢，这完全没有阻止越南呢跟美国在比如说90年代开始再一次的建立全面的这个外交关系，所以这是非常务实的一种表现。 较早捌相前的美国甲越南慢慢释出诚意，关键点伫个双方同意解决越战中失踪美军的问题。就敢若川普甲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伫新加坡宣言内面向美军威胁。另外，美国政府嘛提出超过6500亿的美金，相当是20亿台币要称度定制围堵。两国提出诚意，制裁嘛一律放宽。 1991年，美国伫老布希的执政下，华府取消对越南的旅行禁令。随来，克林顿任内，贸易禁令嘛一笔勾销。过2年，双方宣布建交。2000年，克林顿变成越战后头一位踏上越南的美国总统。时间来到奥巴马时代，美国元首更加伫当地受到大明星迄一般的对待。
前后半世纪的武器禁运，奥巴马开喙解读，做出这项决定，脱离不了华府的亚太再平衡的策略，经过伫南海做大的中共。一代越南渔船伫西沙群岛和中国渔船拢沉去，和中越两国南海心结是完全表现出来。为了防范中国扩张，越南找来拥有共同目标的美国，开展军事合作，各处所需。中国敢若有军事装备，无银两嘛无法度，越南因此伫经济上挖中国。这种袂那唔的平行外交，无定着就是北韩会使学习的所在。说以现在金正恩的一个外交政策，他显然在美中之间呢就开始采取一个比较平衡的做法。越南早在革新开放以后，奉行左右逢源的外交政策，利用美中的矛盾，对双边有碰到插针，以出力本身的经济甲安全利益。这摆更加借由朝鲜半岛的局势做主人，实际利益甲民主拢有谈到。为死对头变成好朋友，美国甲越南的改变，无定着正是川普要甲金正恩讲的实例，强要开战的美国甲北韩未来有一天冒这个机会化干戈为玉兵。